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生活小猫少安记。平时我们冰箱呀都会放上很多食物，但是大家知道吗？以下的4种食物最好不要放在冰箱，那是为什么呢？赶紧跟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说到冰箱，那可是厨房必备的家用电器之一了。平时买回来的菜类呀、肉类呀，食物吃不完都会放在冰箱。但是以下4种食物千万不要放冰箱，那是哪4种呢？第一，热带水果。我们生活中水果品种是越来越丰富，比如南方的热带水果，香蕉、芒果、木瓜之类。那么这些热带水果放在冰箱里低温呢，就会容易冻伤。特别还有一些柑橘类的水果，特别是橙子之类，这些水果放在冰箱里冷藏，低温环境下就会导致水果口感变差变苦哦。第二，鸡蛋。平时我们买回来的鸡蛋，如果买多的话，一时吃不了，都会放在冰箱里保存。但是个别时候买回来的鸡蛋呀，上面会有一些污渍，虽然表面看起来还是很干净的，但是很有可能携带不少的细菌。而且冰箱呀都是放一些直接吃的食物，那也会对我们的食物造成影响。所以平时购买鸡蛋的时候一定要少买，能不放冰箱的时候最好不要放冰箱了。第三，蜂蜜。很多朋友买回来的蜂蜜怕坏掉，都会放在冰箱里储存，但是在冰箱里放久之后，蜂蜜就会凝固，这样就会影响口感。其实蜂蜜的保质期是很长的，而且密封保存它不会滋生细菌，所以买回来的蜂蜜不用放在冰箱里储存，常温储存就可以了。第四，土豆。土豆也是一种常见的食材，如果把土豆放在冰箱里保存冰箱里的潮气就会使土豆发芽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土豆没放几天已经出小芽子了。那么发芽的土豆就会产生一种龙葵碱，而且对人体是非常不利的，所以发芽的土豆我们不要吃了。所以建议大家像这种有根茎的蔬菜水果就不要放在冰箱了。好了，通过以上的讲解，大家知道是哪4样食物不要放冰箱了吧？那看完视频赶紧分享给朋友和家人，让更多人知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